点这个，今天晚上我得过这个。哎，你我装一份，你还比我小哈。都是我的爹，小小大户人。哎，都差不多。60了。大家好，我大刘。谢谢你。我想问你一个事儿，你有多长时间没有去逛菜市场了？现在我偷偷跟你说声哈，猪现在便宜了。我买两个肘子，肘子吧11块钱一斤，买条脚底链，买块肉，肉也11块钱一斤。今天我们回了家了哈。多肉。回了家过节啊。下边的时间交给我们家大家说哈，由我们家大家的给大家唱两首哈。一别半生，不过转转又兜兜，用尽几斤头发换来几斤愁，荒凉一梦，荒凉你的模样，穷尽生浮沉，你说笨不笨？我们翻山过海呀，流离半生在路上，也柔与风雨在心口上，荒芜太多的月光，回不去的是故乡，愿意回来仍年少模样。一别半生，不过转转又兜兜，用尽几斤头发换来几斤愁，荒凉一梦，荒凉你的模样，穷极一生浮沉，你说笨不笨？老三让从阳关抄起糖水，没有树皮了，两个树枝，两个辣椒，老抽，酱油，炖1个小时，1个小时以后见。Hello， 我那个把小孩放下去，然后我的偷偷溜出来了。今天是个特殊的日子呀，大刘过生日，提前好几天，我说给你订个蛋糕吧。啊，不要不要不要，不吃蛋糕，吃那玩意干什么？本来我心不定了。怎么一想不行，这个大刘基础我得给他买上，我现在我去给拿。老爸，这什么鱼？啊，它叫绝味鱼，有的吃。哎，有有有有有有有，哎呦，这回你还叫我生日哦。妈来，你吃不吃？妈，你看平常我过生日哦。妈，你管不了你，还你不给我这什么礼物啊？你要不要脸？你没给咱妈买东西，你要礼物呀？我生日，妈，你不给我买个礼物啊？今晚生日我都忘了，谢谢啊。去，来来来来，看我动作鱼了啊。我是佩奇，是我的弟弟乔治，是我的妈妈，是我的爸爸，这是我的宅宅。蒸鱼豉油，上鱼了，鱼子，西瓜，祝你生日快乐！也祝你生日快乐！你来呀，你来，我给你偷一桌不行吗？简简单单六小腿，今晚上给俺打哈一杯。看这个，啊，有一箱，那是帽子。嗯，那是帽子。这个，你头有点大呀。哎，我可不是吧？喂。祝你生日快乐！这风已经给我吹死了，我咱就那么意思，来来，就这咱一块吹了。
我不要，我给你水再吹个。我不要，我给你水再吹个，行。上单过。都没冤枉给拿回来了。你跑林业哪呀？还没到林业。我妈有吗？嗯，没有。往后吃那点肚子疼，就肚子疼。有点淡。我要看粉哈。但是肉尝不出来多腥味吧？嗯。这菜很大吗？是很小，这肉得长大，有点淡是吧？那只口鱼，不行，那我感觉蘸着这个、嗯，大晚上不敢吃，是。我都我都吃饭困了，大晚上不敢吃。嗯，是晚上吃这个，黄肉。我，你也不吃吗？啊，你都是弄的。俺们土豆。你尝尝。土豆。它是个蘑菇。土豆。土子。一点辣椒没放。土豆啊。辣乎吗？嗯，还稍微差点，也行。打，这从哪？这几天也没什么礼物，也不给我礼物，嗯，也不给我礼物，也没给我这礼物，你还想着我生日？我真是，今天还真忘，那么远，这一说我是真的生日份子。你看吧，你要多大就不错了，还要礼物呢？你是不是得给我整点礼物？哎，这行，我借你两天，借你两天可像是。哎，不，两千块钱是不是差不多？嗯，买两块钱。给够百八十也行，我买个裤衩就行。今天，今天二百块钱是哈，二百块钱，那咱是吧？嗯，二百块钱一瓶。你看具体拿去。今天晚上我跟俺是联合作战，俺俩出三费，我出二百。好吧。哎，那眼子在干啥呢？你谁知道？两个红色的毛爷爷。今天二块钱的礼物吧。这个二百钱，我得收起来啊。红色的毛爷爷。哎呀，我生日还早呢。你的意思，你也得二百钱是？打什么谱？你在这管啥？我分给你一笔就行了。老爷。哎。哎爸。那你咋说呢？爸，那边还管吗？哎，爹，你过生日，给你把菜搁弄上。来，喝吧来。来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嗯，我收六块钱了。嗯，我那天给你买的衣服不上数吗？是吧？那是哦，是那么意思啊。我不给你买两套还。哦，那我明白了。啊，高老板陪我去买的。明白。来，去喝了。啥玩意？你尝好吃吧。你端一个。那，哎。你想什么？俺去年我给老大，俺俩带过端午节带俺去带下山，带结猴子，结肉猴。今年没有吗？今年没有啊，看不到时候是吧？没得时候，没下肢。下肢就能带结猴啊？下肢才是结猴。你七月初。第二个。今天晚上我得过着啊！我牛这么一岁，你也比我小哈！都是我的你。来，喝我的。来，啊，喝上，喝上。来，是不是哈？俺也喝的，我是有点多了，你都跑了哟。今晚过着这生日还怪好，俺俩还给二百块钱，还吃蛋糕，真高兴。拜拜了啊！吃完饭哈，上庄来那个小广场转转，但是俺来的有点晚，人家跳舞的都跳完了。哎呦，姐姐，你还在吹了呢？